印度经济时报24日报道称，由印度制造的直升机已为部署在拉达克地区前线的印军做好了充分的准备。报道称，在最近的高海拔寒冷地区飞行任务中，印度几类直升机已证明了其价值所在，并已为中印边境地区的印前线部队做好准备。其一是印度现役先进轻型直升机。报道说，该机型已完成了前往西亚琴宾川的补给任务，目前正被印度陆军和空军使用。HAL 负责人马达范告诉《经济时报》，陆军和空军都在使用具有高海拔能力、能运输物资至难以到达地方的直升机。20多架直升机正在任务中，支援小组也已就位。除先进轻型直升机外， HAL 还向拉达克地区的印军武装部队提供了2架轻型战斗直升机，并已做好了战斗准备。报道称，虽然印度空军也向拉达克地区部署了重型阿帕奇攻击直升机，但由印度本土研制的轻型战斗直升机是专门用于高海拔地区行动。马达范表示，轻型战斗直升机具有极好的机动性，很难被雷达探测到。虽然此机型配备了可携带导弹和火箭的吊舱，但有关装备仍有待订购。该机型目前只留下一个用于攻击任务的炮舱。除上述机型，报道称，在拉达克地区进行试验的第3架轻型通用直升机将替代传统的猎豹系列直升机。马达范说，我们已经对轻型通用直升机进行了高海拔高温气候测试，这些测试已在2周前完成。这架直升机去年已经向空军证明了自己，现在也得到了陆军的认可。经济时报称，随着冬季临近，印度一侧通往中印边境几个关键地区的道路无法通行，直升机将成为部署在拉达克地区东部前线哨所士兵的生命线。9月21日，中印两军举行第6轮军长级会谈，双方围绕稳控中印边境实控线地区局势坦诚深入交换意见，一致同意认真落实两国领导人达成的重要共识，加强线地沟通联络，避免误解误判，停止向一线增加兵力，不单方面改变现地态势，避免采取任何可能导致局势复杂化的行动。双方还同意尽快举行第7轮军长级会谈，采取务实举措，妥善处理现地问题，共同维护边境地区和平安宁。